巴塞罗那的发布会场馆，可容纳1500人，由于报名人数远超预期，华为只能一再控制进场人数。来自全球的记者和观众聚集在此共享5G 盛宴，在一个小时的发布会时间里，余承东尽可能多地展示了华为新品信息。华为并没有去炒作首款 5G 手机热度，作为一家全球领先的网络设备商，华为清楚地明白，在既无网络也无利润的条件下，再谈 5G 手机显然不是一个对用户负责的态度。也因此，华为直到此时拿出了成熟度更高的 5G 折叠屏手机 Mate X。 华为 5G 折叠屏手机 Mate X 采用正面 6.6 英寸大屏幕，支持单手操控，背面 6.38 英寸，可自拍，打开则变为8英寸，屏幕长宽比为 8:7:1， 折叠方式被华为命名为任意式折叠。各大手机厂商近期立即发布了自家首款 5G 手机，但同时兼有折叠屏的手机并不多。余承东在现场对比了三星日前发布的折叠屏手机，相比三星 Galaxy Fold Mate X 是全面屏，单屏幕也不止 4.6 英寸。回分网现场观察， Mate X 显示屏无刘海无开孔，而且即使合上看上去也比较薄。 Mate X 与 iPhone XS Max 和三星 Galaxy Fold 的对比， Mate M 打开之后只有 5.4 毫米，折叠之后厚度不到11毫米，约 10.8 至 10.9 毫米，其他手机厂商约为17毫米，并且前后屏幕之间有间隔。余承东透露，Mate X 研发用了三年时间，尤其是角落设计攻关很难。Mate X 展开状态做到了无缝隙。回分网在现场了解到，屏幕质量分为多层，折叠状态时，在里面的屏幕拉伸更长，这也是为何其他折叠屏手机看上去并不平整，角落部分涵盖100多个部件，工艺难度极其复杂。根据华为官方资料，Huawei Mate X 采取四层结构设计，最上面一层是高分子材料的屏幕保护层，第二层是可弯曲的柔性屏幕，第三层是软胶支撑片，最下面一层是转轴。转轴的设计最关键，是一道集合了数学、物理学、材料学、工业设计等多门学科的综合题，几乎决定了折叠机的成败。在确立将转轴作为核心设计之后，华为手机研发团队首先要面对的难题就是市场上的现有方案无法满足要求，供应链技术资源受限。为解决此困难，华为手机研发团队的精干力量被快速集中起来，负责高精密运动机构的专家也被调集过来，一同攻关转轴的设计难题。回分网现场分为实拍、正面实拍、侧面实拍、背面实拍。此外，Mate M 支持分屏互动，展开后操作界面一分为二，让两个任务能够同步运行。颜色暂时只有星际蓝一个颜色。华为还为折叠屏手机推出了全方位保护壳。配置方面， Mate X 骁龙867080处理器，采用7纳米的骁龙5000基带。余承东现场表示，这是世界上最快的 5G 基带，并且已经商用在已可进行测试的 5G 通讯基带里。 5G 主流 6 级赫频段只有骁龙5000在现行能够支持100兆赫乘以二库仑飞及200兆赫带宽，阻力峰值达到 4.6 Hz。 Mate X 为四天线设计，支持毫米波， 1GB 电影下载时间仅需3秒，电池分为两块，总电量为4500毫安时，支持 55W 超级快充。 Mate 20 Pro 的快充功率为40万，30分钟可充电至 85%。 新款快充充电器还支持笔记本电脑，在为 MateBook X Pro 充电时，功率可达65万。余承东现场介绍到， 5G 手机更加安全，主要分为两方面，用户身份信息加密。在 2G 3G 4G 时，用户身份信息 SUPI 是很容易被攻击的，而在 5G 中，用户身份信息将以加密形式发送，可以防范攻击，防止身份被复制，支持完整保护机制。在 2G 3G 4G 时，
用户和网络之间的通信不能提供完整性保护，攻击者仍然可以篡改用户的通信内容。5G 已经支持用户面的完整性保护机制，防范此类篡改攻击。目前很多运营商采用非独立组网 NFA Mate X， 既支持非独立组网也支持独立组网，是业界首款也是目前唯一一款能做到该标准的手机。这意味着 Mate X 能在现有的 5G 网络中直接应用，而不必再考虑运营商网络是独立组网还是非独立组网。产品价格和上市时间方面，最受关注的 Mate X 目前只有一个版本为 8GB 加 512GB， 上市时间为2019年年中，价格为2299欧元。余承东现场发布了笔记本新品全面屏，华为 MateBook X Pro 新笔记本采用 3K 高清触控全面屏，高达 91% 屏占比，100% 12GB 的色域。新笔记本 logo 做了简单修改，去掉华为图标，只剩下 Huawei 字样，并且放大，最薄部分是 4.9 毫米，最厚部分也不到6毫米。新款 Huawei MateBook X Pro 升级第八代智能英特尔酷睿2725处理器， MX250 独立显卡，加速图形图片和视频的编辑处理，全速 3.3 接口传输速度可达 40GBS。 新款 Huawei MateBook X Pro 采用指纹识别和开机键一体的设计，四颗扬声器集成必定音效。在体验方面，新款 MateBook X Pro 搭载 Huawei ShareSleeve， 是华为自研的一碰撞技术。笔记本带有 NFC 芯片，图片视频连带一碰互传。此外，手机摇一摇触碰 PC， 实现60秒录屏，跨设备复制文本，三指下滑手势截屏，高效办公。工作人员在现场演示了多图片和 PPT 秒转，摇一摇录屏功能，操作逻辑简单，上手也很容易。另外，余承东还展示了新系列新品 MateBook 13和 MateBook 14 MateBook 4 采用 2K 全面屏，搭载第八代智能英特尔酷睿2725处理器和 MX250 独立显卡，57.4万 H 大容量电池，强劲续航。 MateBook 13屏占比达到 88%， MateBook 4则为 90%， 两款均采用领动式摄像头，支持无碰撞技术。华为 MateBook X Pro S5GB with 512GB MX 250 Touch 价格为1599欧元，而 716GB plus 1GB MX 250 Touch 价格为1999欧元。目前欧元对人民币汇率约为1:7.6左右。 MateBook 13 i58GB plus 256GB at 620价格为999欧元，258GB 加 256GB 加 MX150 价格为1099欧元，278GB 加 512GB 加 HB620 价格为1199欧元，i7 8GB plus 512GB MX150Touch 价格为1399欧元。 MateBook 14 i7 8GB plus 512GB MX250 价格为1199欧元， i7 16GB plus 512GB MX250Touch 价格为1499欧元。六月重点产品是世界最快的 5G CPE， 华为 5G CPE Pro 搭载 Qualcomm 5000芯片， WGH 最低率理论速率是 4.6GHz， 线网测试速率高达 3.2GHz， 兼容 4G 和 5G 网络。华为 5G CPE Pro 支持 Wi-Fi 6和 P-Link， 最快3秒可下载 1GB 的高清视频，此外支持 NFASA 多模组网，双高导热散热片，可实现360度 Wi-Fi 信号覆盖，能够成为用户的家庭控制中心，实现与智能家居互联互动。另外 5G CPE Pro 防水防尘，对使用环境要求并不高。华为还发布了 5G 移动 Wi-Fi， 支持无线充电，大小可放进口袋，
短短一小时发布会结束。余承东在发布会后心情不错，出现在场馆外遭到围堵，并展示5G折叠屏手机，